One two，蘑菇蘑菇。蘑菇蘑菇，蘑菇蘑菇 house， yeah yeah yeah。蘑菇蘑菇，蘑菇蘑菇 house， 一起发疯吧！哎呦！加入芒果 TV 会员，尊享更多蘑菇屋精彩幕后。中国、港澳台地区及海外用户可以通过芒果 TV 国际 APP Mango TV 同步收看。走吧。OK，Let's go。我们到蘑菇屋之后要做哪些事情啊？躺着，我躺着加一。放空一下吧，享受一下。张哥最想干的事情是什么？最想干，我真想就坐在房间里面坐着，因为蘑菇屋本质上也是向往的生活的房间。向往的生活不就应该是悠闲的生活吗？郝总有没有最想做的事儿？没有。我有个最想做的事儿，说，我想跟你们4个一块儿吃一次剑手青。什么东西？吃一次剑手青，生吃吗？兄弟，这是什么东西啊？没有煮好就会看见小人的那个蘑菇。剑手青炒肉，巨香。晚上你们要想吃，我可以给你们弄。你给我们弄啊，别了吧。我看过了，我看过了。你看过了，你已经看过小人了。剑手青不用20分钟，5分钟也能搞定哦。感觉要到了。哇，他们的这个房子造的不是我们平时见到的，这很有特色。都是傣族文化嘛。哎呦，到了中国10大最美乡村。这有吃的呀，有烧鸡啊。哎，这个肯定好吃，我跟你说。哎，这吃不？吃。你们喝吗？冰咖啡。我要一个柠檬冰红茶，谢谢光光。再要一杯柠檬冰红茶。我要一个百香果加柠檬，谢谢光光。还有一个百香果加柠檬。哎，趁着没有讲规矩之前，咱们先在老板这儿压1000块钱，合理吧？合理吧？办个卡。我太聪明了，兄弟！真不开玩笑，我心动了。老板，我们可不可以先转1000块钱？这几天我们想来吃，就不付钱了，因为我们马上要被收手机了。不行啊！为什么不行？这个可没在规则里说。对啊，我们玩规则嘛，规则可没说。我们昨天接收到的任务卡里面没有这个。对。对啊，所以说还没开始啊。只是我跟他个人交朋友，我送他1000块钱，交个朋友。我不用这1000块钱，我就让他请我吃饭，可以吧？我们节目都不算开始录，一会儿到那儿才开始。其实相当于踏入蘑菇的那一瞬间，规则才生效吧。我们还没踏入。算了，谢谢。谢谢。走了。这是拿铁呢还是？你尝一口你就知道了是啥了。尝一口，我觉得都应该感受一下。我尝尝你的。哥们儿。好喝。这是什么？这就是原汁原味。哎，这吃不？芒果干。一路走一路买啊。还有菠萝蜜。还要再送我们木瓜呢。你就算了，等我们下次偷偷从屋里翻出来的时候，飞鹰计划。汤香，兄弟们，好吃。你还出来有点渴，橘子有点渴。我想喝点甜的水。爱吃的水。求了，真的。你们先吃完了，我们还喝啥小点水？不就要这一口，这个时候一口。有什么交换吗？有啊，当牛做法，你随便提啊。我们可以 do anything。把你们房间里现在所有零食拿出来。
我给你们一人提供1杯可乐。这只是现在1人1瓶啊？对，不要，还是永远可以续杯。除非长远的，我们立马把零食全扔了。每顿饭每人1瓶可乐，这个不过分吧？不过分吧？可以，请你们把零食全部交换出来。没问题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们想一下，我们想一下，他不会从明天开始就是饿死我们，就不提供任何食材。哥们儿先管眼前事，先管眼前事。兄弟，这你想吃几顿？放着。有米饭煮白米饭吃嘛？你怎么知道我们睡觉的时候他不生了？没有那么恶毒吧？我们抱着大米睡嘛，我抱一袋睡，大不了能吃大米嘛。拿白米干嘛？你还有没有第2条件啊？没有了。只有这个啊？为什么那么憎恨我们的零食啊？我们的零食怎么了？这样，你先把可乐给我们，我们一会儿吃完就去。等一下，我看它是不是冰的？不是冰的，直接取消交易。不是冰的，终止交易。我们摸一下温度，一定要是你的那个温度是吧？对，一定要痛彻心扉的冰。我看就没结霜，不太行，不太行。你怎么是250缪的呀？你好歹整500缪的呀？怎么说？投票嘛，我是赞成。换啊？换。你呢？不换。郝总，我都行。我对可乐没啥劲，我也没啥那个。你可以换成你想要的任何饮品。有点激动了。我们提供可乐，然后我们去拿零食。来吧。哎，这样，这样可乐我们不要了，零食我们也给你，手机还我们。那不够，零食换手机。手机的是在意嘛？为啥呀？现在不易，什么时候易啊？主要现在好想喝杯甜水。我要离开了，可乐到底要不要？你离开吧。我反正投要，洛洛投什么？我投要，我投要。然后投随便，光光投不要。零食很重要，其实不重要，半夜可以自己炒饭吃。要吧，拿吧。请派1个人把零食交还给我们。好，我去了。对，我陪你去，我陪你去。这个坏人我来当。老张啊，我希望你是懂我的啊。都拿，谁都别阻止我，通通拿。方便面也吃了，辣条也不吃了，地瓜饼、苹果干、瓜子，丢了，不要了。好，没了，少一袋方便面。何洛洛，我今天大义灭亲把方便面交出来。方便面在那儿。有2袋。没有。我看看你是不是藏了东西，是不是藏了1袋方便面？因为4袋做了，总共5袋装。我大义灭亲，都别吃。但是怎么报出去呢？我请问了。就直接拿报呗。 5袋剩1袋，我已清点货物。全给了？没，不会的。去，真的，很诚实。哎，我们 Rise 很诚实的。不是，听他这句话我就知道了。好喝。 休息休息，所有人休息。延琪啊，干嘛？来，延琪，来我这里。好，哦，还要选啊！我知道了，知道了。不能让它掉。那静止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你不能敲。回环呢？就是再来一次。好。一个白的，敲一个白的，你看。不用敲。敲2个白的。 这是什么？打一个蓝的，就不能让这个掉下去。这还得转啊。对啊。哇，2个白的，1个蓝的。是小企鹅不能掉是吗？对，因为它这个会塌。 1白1蓝，这个是不是一敲就塌了？哎，它能不能站好点儿？不行。 它没掉，没掉，我敲这边。哎，找啊！然后呢？
啥惩罚？然后他就输了，他就惩罚。没有惩罚。待会儿接下来的活动就让他做，延期做，他刚才输了。打不到。对啊，那这是干嘛？这玩啥呀？这是个摆设。我不敢相信看了别个。简单歇一下。洗澡怎么说？老规矩，兄弟们。骰子，手机都收了，骰子。你拿这个不就好了？你这样一拿，我觉得拿这个合理，好吧？拿这个合理。我写数字，好吧？好了，第一个是第一个去洗的是吧？这1是第一个洗，5是最后一个洗。来，你们一人抽一个。哎，哪有你拿了几根啊？你别激动嘛。你最后。从你先开始抽。这个别抽那么多。我第二。我是最后，我不抽，你们抽完剩一根给我，这个概率都是一样的。中间，你是倒数第一个呀？别玩赖。最后1是倒数第一啊。掉视频啊，别玩赖。这1是第一个洗，5是最后一个洗。不行，再来一遍。行不行？认不认？我第1我都认了，行吗？最后一遍谁都别闹，队长拿着前队长。1是顺着1还是反着1？顺着1就是第一个。我来。这是啥？我是1。你是几？他爹2次都是5。那就是你的命了。你是几？2次都是3。可以，54，可以，注定的。我觉得这个得保存一下，未来可能有很多时候都会用到的。完了，当。我穿着洞洞黑水孔雀，我踩着鸡鸭扮超人，站在那里在盲盒里，我的名字就名字就在加油，兄弟们！耶！模仿的赢。